四化简下列算式，这题的技巧就是将底数跟增数同时平方，所以变成2的2次方，上面平方顺便展开就变成5加根号24加上5减根号24再减掉 2AB 的话，这边是 A 加 B 乘以 A 减 B， 所以变成减掉两倍的根号25减24，所以就等于 log 4 10减 2， 所以等于 log 2的2次方，8的话是2的3次方，所以答案是2/3。